众所皆知，吴奇隆和刘诗诗结婚已经将近三年，虽然俩人因为工作的原因经常分隔两地，但他们夫妻的恩爱程度似乎并没有受此影响，反而时不时甜蜜升温。看到这一对小俩口这么幸福的生活，很多网友不由回想起吴奇隆的上一段婚姻，也就是他的前妻马雅舒。大家可能不知道，马雅舒其实是童星出道的演员，她九岁就考入中国戏曲学院附中，由于长相姣好，气质出众，11岁的马雅舒还一度被北影导演所青睐，并主演了儿童电影《北京小妞》，从而开始了自己漫长的演艺生涯。由于从小具有表演天赋，马雅舒受邀接演了一系列影视剧，从《传奇人生》《狄仁杰断案传奇》《隋唐演义》《聊斋之人鬼情缘》，大家对他的演技无不赞赏。其中在古装神话剧《西游记后传》里，马雅舒还饰演了性格善良耿直的白莲花，这个角色在当时不仅美得深入人心，还让他一时间从众多主演里脱颖而出，吸引了不少观众的目光。真正让马雅舒受到大家关注的还要数古装武侠剧《萧十一郎》，他虽然在戏中饰演了女二号风四娘，但在戏外他却出人意料地跟男一号吴奇隆迅速陷入爱河，俩人因戏生情，最终发展成为一对明星恋人，并在相爱了五年后登记结婚。据悉，当时吴奇隆刚替父亲还清债务，基本上可以说是一穷二白，但马雅舒并没有因此远离他，他反而毅然选择嫁给了吴奇隆，但由于俩人一时间都没有太多积蓄，所以所谓的婚礼基本上是从简举办的。只可惜好景不长，由于马雅舒和吴奇隆婚后经常忙于工作，再加上聚少离多的家庭生活，最终俩人产生了感情隔阂，不得不对外宣布和平离婚。可万万没想到，这一则离婚声明的发布惹出了许多风言风语，以至于很长的一段时间内，马雅舒都被大家形容为极品前妻。如今，马雅舒已嫁给了一位美国人，俩人诞生下了一对混血儿女。除此之外，男方还有一位长相似乎不逊于马雅舒的大女儿，一家四口生活在一起，充满温馨。对于前夫吴奇隆，马雅舒公开表示，在最困难的时候，我们美丽的爱过，现在分手了，我们应该各自寻找各自的幸福。特别声明，以上文章内容仅代表作者本人观点，不代表新浪看点观点或立场，如有关于作品内容、版权或其他问题，请于作品发布后的30日内与新浪看点联系。